范闲，你不是死了吗？公主见过我？偷偷见过。我比你还意外呢。什么叫偷偷见过呀？母后寿宴，在后殿，我亲眼瞧见你和我朝圣女朵朵姑娘于众目睽睽之下脉脉含情。没有，绝没有脉脉含情。至于吗？捡起来。范使臣，你这是没死透？不是真死啊，不是真死。没事了，散了吧。初闻范使臣噩耗，颇觉震惊。现如今见到范使臣安然无恙，本宫也颇觉欣慰，总算没有天妒英台。公主很少出门吧？身为公主，怎能擅出宫门？明白了，所以有些紧张。大齐皇室，无论在何处，都得荣辱不惊，怎会紧张？行，明白了。公主殿下，咱们聊点正事儿。啊？你来之前，你家小皇帝和太后跟你交代什么了？都下去吧。母后与陛下都与我说过，范使臣与大齐暗中走私盈利往来。他日范使臣若是有讯息，可告知我，我便可把讯息传给大齐。所以咱们也算是自己人。算吧。所以我不能死啊！这不是没死吗？可以活不成了。我要是活不成，咱们之间这买卖还怎么做？啊？那范使臣要怎么活啊？公主会说谎吗？大齐皇室最为忠信，怎能伪言瞒昧？那公主要是不说谎的话，您家母后和陛下跟你交代的事情就做不成了。那我也不会啊。公主放心，很简单的，我教你啊。怎么了？怎么回事啊？恭喜诸位，终于逃出生死之危。生死之危啊！使团离开大齐，进入庆国境内，就有人追踪而来，暗中窥视。公主危言耸听了，使团进入庆国，自有军方护卫，谁敢动手啊？对，这世上总有千军万马也挡不住的人。哦，难道是大宗师？啊，没错，大宗师没使，大宗师听说过。大宗师之威，胜过铁骑如林。大宗师为何要针对使团啊？庄墨涵先生临终之际，将一生藏书赠予范闲范大人，
这代表什么？这当然是代表文坛传承啊！没错，文坛盛世总在两国之间，其他人心中怎么想？是境外蛮族，是杜一城。公主怎会知道大宗师会出现呢？我本人亲眼所见，贵方使团中有人以一己之身直面大宗师，他以自身性命保住了文坛传承之路，保住了诸位的性命。这是谁呀？不知道，绝对是个高人。是啊，竟敢直面大宗师，有魄力。哎，你干钱呀？让一不许靠近，不许靠近！小范大人，你不是已经死了吗？小范大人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给我们大家讲讲啊！给我们讲讲。哎，算了，不说也罢。大人他这是不贪功啊，可是大家有知道真相的权利。启年，大人，诸位，在这个大宗师面前呐，大人只有假死这一条路。只有小范大人他死了，那所谓的文运才能无人继承，那位大宗师也就不用杀入使团，才确保了大家的安全呐。原来小范大人假死是为了救我们，为了庆国呀！不值一提。公主啊！凑巧此事被公主撞见了。多谢公主为范某隐瞒。文运乃国运，大齐南庆，分而享之，岂容他人染指？公主请坐。给公主喝水。敢问小范大人，对手是哪位大宗师啊？未曾交手，这大宗师若是真出了手，我怕是已经死了。只不过远远瞧见那人用剑。哎呦，你就白问，大宗师就4个，除了北齐大庆，还有谁呀？4部剑呢？我没看清楚，可不能乱说冤枉好人呐。没看清楚的事儿不能乱讲，万一人为这事儿杀过来怎么办呢？对，多亏了小范大人呐！一切为了庆国。庆国！大家安静，给大家半个时辰的时间，整装拔营。半个时辰之后，准时出发。小范大人安然无恙，是庆国的幸事，速将此消息传回京都。是啊，小范大人这乃庆国之福啊！终于活过来了。是啊。小范大人，你不怕那4国剑亲自赶来？他要是为了这点事儿啊就能赶来，那他早就赶来了。啊？多谢公主配合。范大人，有件事不知能不能问上几句？你问呗。贵国与我大齐联姻，那位大皇子是怎样的人啊？大皇子常年领兵在外，我跟他没见过。哦，
过大皇子吗？没有。您慢点。小严公子，多谢啊。通过我的手，你死了；通过我的嘴，你又活了。范闲，没下次了。哎，老王啊，前面来一人啊，是来接使团的吧？怎么一个人跑过来了？哎，这人看着眼熟啊！啊！哎，小范大人，哎呀，你可回来啦！辛大人，要不车上歇会儿？哎，辛大人，哎，慢点儿。哎呀，多谢！哎呀，多谢！范大人，此行真是大展国威啊！如今回京，必平步青云，可喜可贺呀！那这么说起来，陛下没怪罪我欺君之罪？啊，哎，陛下没说，就让我等迎接使团归京啊。辛大人辛苦，那咱们现在进城。哎，这个，使团一行万众瞩目，这个礼部早准备下一应礼仪，只不过什么？你说呀。只不过巧了，大皇子自军中归京，也是今儿到。那是真巧。本来能避开，无奈前日涨水，把东边的官道给冲垮了。大皇子又临时改变了行程，这不就都怼在北门撞上了吗？他这伙人呢？不远，离此不足3里。所以呢？大皇子的骑兵亲卫，待会儿就到。所以到时候2队人马挤在城外，不太好看。正是。礼部专门让你过来，劝我让个路。人家毕竟是皇子。范大人劳苦功高啊！大人，您待会儿就在路边上，您稍微歇一会儿，等殿下一过，礼部鸿胪寺各位主官必亲自出城迎接使团进城。这点小事随便找个办事儿的，跟我说一声就行。怎么辛大人自己跑一趟？无妨，我对范大人也是日思夜想啊！您看，兴奋的我昨天晚上都一宿没睡觉。您看我现在见您多激动啊，激动的我眼泪都……辛大人收。辛大人晚些再哭。行，我待会儿再哭。那您这让路的事儿，这事儿简单呀。哎，是，我做不了主啊。啊？北齐大公主也在车队里，知道吧？啊，那是知道。将来2国联姻，这位就是大皇子妃，也知道吧？啊，知道。那让路的事儿，咱是不是得跟人请示一下？哎呀，我看就没有这个必要了吧？你想瞒着？瞒着好。好，都听见了。听见了。
欺瞒皇子妃这事儿啊，那是新的人主张的。别呀！那还是请示一下吧。行啊，都听新大人的。别都听我的呀！别，新大人，我做不了主啊！怎么会这么巧？说是换了行程，换了行程，就碰上我这边。虽说这公主车驾，便代表着大国威仪，但是外臣觉着吧，反正将来都是一家人，这种事情不必在乎，好商量。让还是不让，公主定吧。我身为大齐皇室，所言所行都代表大齐颜面。我可以委屈自己，但不能辱没大齐国威。不让，我也是尽力了。那大殿下怎么办呢？那不成，让他等等呗。不，那可是皇子。那可是皇子妃。新大人，要不然让礼部先准备着。出发。行。
陈范闲见过大殿下。我听过你的名字，臣惶恐。敢与皇子抢答，胆量不小，却未免愚蠢了些。殿下，我也不想啊，这都是不得已。怎么个不得已？本宫身体柔弱，一路南下，有些水土不服。大殿下这样，是想让本宫等在城外，不许入城吗？回殿下，这就叫不得已。哎，啊！倒是有几分本事。殿下的家事儿，臣慌什么？如果我非要让你让路，那臣就只有一死，给殿下赔罪。是本宫想早日进城，与范大人无关。打扰你，不行。范闲，你是觉得我不敢杀你是吗？殿下有什么不敢？好身手，殿下客气了，马惊了，咱们这边帮着管管，应该的。马死了，马死了！快！这老高，你这不至于吧？我没出刀。
那这马他怎么死了？战马冲锋，不使点劲儿怎么拦啊？出征归来斩我战马，范大人果然厉害啊！本王领军在外征战多年，没想到朝廷是这样接我们回家的。这是个意外。看在你是婉儿未来的夫婿，我不深究。把这人给我，陪马便是。哎，老狗，范闲，你想清楚了。大人不知道。闭嘴！他的事儿我担着。是本宫发的话，不必为难范大人。太子殿下到！臣范闲参见太子殿下。自家兄弟，不必多礼。大哥，参见太子殿下。你是我大哥，怎么能你拜我呢？常年在外征战，都瘦了。瘦不要紧，在外奔走心情愉悦。要不是圣旨，我还不想回来呢。你得回来啊！你知道做弟弟的多想你吗？哥，抱抱。都到家门口了，为何不进去？不是我不想进去，实在是被人拦着了。啊？谁敢拦你啊？没有你呀，拦我大哥是重罪，你知道吗？臣哪有那么大胆子呀？这不是北齐大公主殿下也在车队，说着一路远行水土不服，想早点进城休息，是吧，公主？确实是本宫的意思。公主稍安勿躁啊，车内安坐即可。战死军马，本宫陪夫就是。可不便宜啊！我身为大齐皇室，这份担当总该有。那你比我有钱，我是赔不起。我也是母后给的。多少银两，告知我便是。好，回头我单独找你。大哥，公主是你未来的王妃，我未来的嫂嫂。可是人家范闲夹在中间，确实有点难办。当然啊，如果你想出这口气的话，做弟弟的一定好好教训他。殿下都这么说了，我还计较什么呢？对呀，别跟他们一般见识。大哥多年未回，应该是第一次见吧？我呢，正式给大哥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咱们大庆国的青年才俊范闲。臣参见大殿下。我知道他，婉儿的夫婿嘛。哎，对，现在还在给院长帮忙。监察院提司，好大的官威啊！大哥，那婉儿不就宛如咱俩的亲妹妹吗？那看在婉儿的份上，
咱们放你未来的妹夫一马？殿下真的以为我是为了拦路生气吗？那大哥是为何呀？成婚可是大事，可如今呢？父皇说只要娶了婉儿，就能够接手内库的财权，然后他就出现了。他要娶的到底是婉儿本人，还是那数不尽的荣华富贵？自然是为了人，谁都会这么说。陛下开的口，非要搭上内库，我倒是不想要，总不能抗旨啊。父皇这旨意确实糊涂了些。二位虽然未曾谋面，但是以我对二位脾气秉性的了解啊，二位啊一定可以成为挚友。天色也不早了，这二哥和三弟还在里头候着大哥呢。依我看，要不咱们里边说？那敢问殿下，这进城怎么分先后啊？你来的可真是时候啊！那可不是吗？还是太子做主吧。二哥，大哥不是要和使团起冲突吗？咱不去劝劝？咱们是来接人的，不是来劝架的。那太子殿下怎么过去了？太子跟我们不一样。那太子会帮谁啊？他呀，谁都帮，又谁都不帮。那太子可太不容易了。活着都不容易。来了。怎么同时进城？获得一手好心意。大哥，这么久不见，长这么高了。将来要跟大哥一般高，也领兵打仗去。有这心就行。有未谋面，你瘦了。我刚才看见他，也是这么说的。让大哥好好看看。结实了很多啊。早知道你跟大哥一起回来，我应该给你准备些礼物。殿下客气，您在路上准备的厚礼，我已经收下了。真的吗？我都忘了。对呀，笑笑笑。不过你放心，还有更好的礼物等着你。那就期待。哎，要说还是咱二哥面面俱到。太子殿下功高盖世，力挽狂澜。二哥取消我，这不夸你了吗？过奖了，二哥。是你。
位就是三殿下。不是做梦，他是真的。躲什么呀？他们打晕了我。你确定？确定啊，我还以为是做梦呢，原来是真的。你对皇子出手？请问殿下，我在哪儿把你打晕的？就在报什么？您接着说，这儿没人能拦得住您。放心说，大哥在。抱歉啊，我记错了。记错了？啊，确实是个噩梦。那这么说，咱们没见过？没有，头一回见。吓臣一跳。真记错？真的，我常年在宫墙之内，哪有机会见范大人？你们俩，我多问一句，不是说了，梦里见了。行，那臣就先告退了。急什么？久未谋面，不再多聊聊。归心似箭呐，出门这么久，确实想家想哪儿了。倒是难为你了。陛下口谕，宣范闲同诸皇子入宫觐见。这么着急见你？可能是因为刚起了军吧。大哥慢慢习惯，这就是我们的小范大人。大哥，太子殿下，殿下，都说了，自家人不必多礼。二哥好啊！刚才那个叫什么范闲，不是跟殿下在一起的吗？陛下召见，马上要开宴了，父皇单独见他，怕是要重罚。为什么？范闲出使归来，中途假死，闹出这么大事端，总要有个结果。听说是四顾见威胁，无奈装死。遇险是遇险，欺君是欺君，两码事。二哥这话严重了，毕竟对方是大宗师，情有可原。哦，太子的意思是，只要情有可原，人人皆可欺君。我可没这意思啊。随口说说，别害怕。不要私下擅论朝政。陛下到。参见父皇。陛下。啊，都坐吧。李正如，你精神头挺好啊。多年未见，父皇身体可好？死不了。坐。好。谢陛下恩赐廷杖。坐下吧。臣范闲，谢陛下赐罪。妈呀！今天和大家一起吃个饭，顺便听听范闲的北齐之行有什么奇闻异事。范闲，回陛下，北齐一行顺利把严冰云接回京都。北齐那边呢，沈仲死于上山虎枪下，政局有些动荡。朕只关心神庙的情况。萧恩临死前透露，神庙真实存在，就在极北之地雪原之中。真的有神庙吗？萧恩说有。是否真的存在，要看见了才能知道。极北之地，终究隔着北齐，不太方便。
世上没了北齐，不就方便了？陛下胸怀乾坤，北齐指日可待。范闲，还有什么呀？回陛下，还真有。说。沈仲临死前向臣交代，北齐锦衣卫常年与我庆国有走私往来，而我方行此事者，就是长公主与二皇子。陛下御书房内，家宴已然开席了。范闲没走，回皇后，范大人留下了。火折子灭了，请皇后受罪。外臣入席，我这个皇后倒没资格。假意。都聊什么了？回皇后，范闲参二殿下和长公主，罪名是与北齐走私。当众说的？是，几位殿下都在。陛下如何回复？陛下息怒啊！以儿臣对二哥的了解，他不可能行此等事啊！这其中定是有什么误会吧？陛下，臣领罪。臣与姑姑从没做过愧对庆国的事情，可小范大人如此人物，若没实证，怎会妄言？臣或许是做错了什么事，让小范大人有了误会。小范大人，范闲，你公然举证长公主和二皇子，可有人证物证？沈仲就是人证。人证呢？人虽然死了，但做过的事儿总能查得出来。人死了，没有任何凭证，你敢指责二皇子？你是什么人？臣是监察院提司，有执法仗剑、扫除奸佞之责。哼！再说一遍。臣是监察院提司，有执法仗剑、扫除奸佞之责。父皇，这范闲确实可气，在城门外还拦了我的马，原来见了你也是一样。看来他天生就这脾气。您息怒啊！是啊，陛下，您息怒啊！陛下息怒啊！父皇息怒。你们还有别的事儿吗？陛下，儿臣今日其实有件喜事，想请陛下斟酌。喜事？是什么喜事？范闲虽有错漏，但毕竟出使北齐有功，加上才华经世，由此可见，范府门风博学渊渊，范府之女范若若，才女之名闻名京都，贤淑雅静，实属难得。晋王世子李弘成为人温厚，尚未婚配，加之对范府之女又倾慕已久，儿臣以为范闲与婉儿已有婚约，不如喜上加喜，牵上加牵，也算是成就了一段姻缘。说说婚事，
并不着急。你倒是很会出奇兵啊！这门婚事朕准了。陛下。另外，范闲出使北齐有功，加封1等男爵。你这么喜欢喜庆，那么朕赐你一桩婚事。叶仲的女儿叶灵儿，与你非常般配，朕把她赐给你了。我与叶灵儿也并不熟悉。好了，你们接着吃吧。臣遵旨，遵旨。臣恳请陛下，为了天下万民，庆国律法，严查长公主李云瑞、二皇子李承泽。你查无实证，一片虚言，不查哪有实证？真是大清人！此案冤魂无数，罪无可恕，望陛下严查。吃吧。恭喜啊！不是停当了吗？怎么好了？假打做戏，演给我们看的。为什么？欺君之罪，给个台阶儿。但陛下对范闲也太过恩宠了。别灰心，毕竟二哥和姑姑是皇亲。其实我早都习惯了。这么多年，陛下还是偏信他多一点。他让圆梦坐镇抱月楼，就是为了这个。赐婚这一招，着实阴了些。你弟弟是抱月楼的东家，而现在管事的圆梦成了你妹夫的情人，这脏水算是给你们范家泼屎了。只是硬要把我扯上车，扯在一块儿了。你可被认命了。陛下有句话说的没错，有实证。殿下，史家镇的事查得怎么样了？有回音吗？走私物资都要从该处囤积转运，只要能查出老二和史家镇有勾结，这件事的实证就坐实了80%。怎么了？史家镇没了。什么叫没了？总不能一个活口都没有吧？
我人赶到的时候，镇子已经被烧尽了，一个都没剩。二哥，这一烧太狠了，这村子烧了，走私的线就断了，关键是可惜了那么多条人命啊！镇子没了，村外有个说法，意外失火，这就完了。一手遮天啊！你别冲动啊！如今时政没了，陛下又想着二哥，你能做的就只有平衡心态，多讨陛下欢心。剩下的，咱们伺机而动。还有啊，监察院提司的位子得想办法讨回来，这个位置至关重要啊！皇后请殿下相见。别气馁啊，你我合力，徐徐图之。儿臣求见母后。进来。儿臣参见母后。不必多礼，没外人了。这整日里端着一台，我这身子都是僵的。母后，你说二哥天天赤脚在地上走，是不是特别舒服？呀！确实不错呀。母后还是那么怕黑？一向如此。要不然，咱们换个太医瞧瞧。没用的。这世上唯有心病难医。那你也不能整日喝酒啊。怎么？你是来教训我的？那儿臣哪敢呀？儿臣的意思是说，这太亮了，熏了眼睛。你是太子，自当举止端正。毕竟那么多眼睛盯着你。儿臣也就只敢在母后面前这样。这即便是在东宫，也丝毫不敢懈怠啊。
真的吗？日日如此，如履薄冰。这都是你画的。怎么会在母后这儿？是不是？闲来无事，作画取乐罢了。这不画脸也是取乐？你要不要我再问清楚，这到底画的是谁？你是太子。儿臣知错，儿臣谨遵母后教诲，儿臣再不画了。史家镇又是怎么回事？二哥反应及时，我的人赶到的时候，他的人早都撤走了，镇上没有留下任何证据。那你又何必放火屠镇呢？因为范闲是个好人，只有这把火烧了，他才能跟二哥势不两立，才会永远站到我这边。那就更不能让他知道真相。母后，请放心，这世上除了疯子，谁会无缘无故做出这种惨绝人寰、卑劣行径的？真相只有一个：二哥行凶屠镇。你就这么看重范闲？谁不喜欢好人啊？大人，启年在这儿等您呢。我不是让你回家好好想想吗？跟在我身边全是危险。想好了，这么快？没什么好想的。夫人说了，1个月能挣这么多银子，别的地儿那是赚不到的。还有，大人是好人。好人有什么用呢？身边全是危险。大人，这世上的危险到处都是，唯独好人太少。话说回来，我算是哪门子好人啊？我身上毛病多的是，我怯懦、自私、贪婪、自负，有的时候安于现状，有的时候瞻前顾后。说穿了，我就是一个普通人。普通人遇到现在这局面，会怎么做啊？会怎么做呀？撂挑子不干啊！提丝也没了，线索也断了，我拿什么查下去？我凭什么查下去？与我何干呢？人啊，就是得学会独善其身。大人，您可千万别这么说。您的言行主张已经改变了很多人呐。谁呀？起码有我，王启年。
陛下的意思好像你还没弄明白啊。我明白，撤我提司腰牌，赐婚李承泽叶家。谁不知道叶家有大宗师坐镇啊？这门婚事一成啊，李承泽将来就是前途不可限量。陛下呀，就是保护他呗。心里委屈，我哪敢委屈啊？他什么身份，我什么身份？陛下护着自己儿子，应该的。所以你就不想查下去了？院长，我拿什么查下去啊？皇子犯法，我冒死进京向他进谏，他不听。好，我听他的，我活着回来，重新向他进谏一次，他还是顾左右而言他。我说什么有用吗？这世上我能相信谁啊？我能相信他吗？我能相信你吗？你信不信我没关系。我把这个给你捞来了。陛下把他扔到水里，说过要撤你的提司吗？今天的所言，所有人都能看出陛下在护着李承泽，所以从现在开始，这件事就算过去了。化名为暗，这是要我潜在波涛之下寻找暗流。怪不得要扔在水里。想得过多，想得过多。意思是这个意思。可是史家镇没了。如果你要不冷静的话，还有许多史家镇会没有。现在最重要的是，你真正了解你的对手吗？你是不是想到了你今后怎么做？我的对手是李承泽和所有像他这样的人。